第85章马从敬的背景。2005年的元旦注定是不平凡的一天，因为在前一天我干的事情堪称惊天动地。我一个博越公司的小商务经理，干了商务总监都不敢干的事情。我把上高和博越的这种矛盾激化到了生死之仇的地步，我搞得上高公司很难堪，而我的目的只是用这件事来激励公司的士气。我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表现出了一个草根悍不畏死的勇猛。我这种碰瓷到无耻的做法也心到了很多人，好在这些人中没有丁姿。我元旦和丁姿的约会竟然能如约，丁姿像仙女一样的漂亮，她眯眼看着我，饶有兴致。很显然，我在上高公司的惊天之举，她已经知道了，但是她竟然一点也不生气。我想这就是格局和气度吧。要知道，上高公司真正的大老板就是丁姿，她绝对控股上高公司。我对上高如此不敬，她完全可以视为耻辱，但是她没有那么做，反而很热情的请我吃饭。对不起丁总，我昨天干的事情可能有点出格，但是我对事不对人，是温小兵和孙红英两人欺负我在前头，我不过是反击而已。这年头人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，我好不容易赢一次，不想浪费这个机会。我干这件事不单纯是为了出一口恶气，更重要的是想给自己鼓鼓气，同时也给我们深圳公司的人鼓鼓气。我向丁姿致歉，丁姿只是笑道：没事，我觉得你干得很好，你有这个资格吗？你们深圳公司就剩你和高燕两个人，但是上个月你们干了60多万的业绩，你一个人就干了40多万，而我们上高深圳公司8个部门，上个月的总业绩竟然还不足100万，你们用2个部门就差点打败了我们8个部门。我觉得自周光华开始，他们都应该感到羞耻。我说丁小姐，你毕竟是上高的老板，你就对我没有一点意见？丁姿咯咯的笑道：我们是投资公司，我投资的企业多了，我如果因为这种事生气，那我一年360天就没有一天日子好过了。他伸了一个懒腰，展现出了妙曼的身材，看得我眼睛都有些发直，但是我并没有强烈的那方面的欲望，内心纯洁如佛陀，仅仅只是单纯的欣赏美好。你不用我督促了，自己就把账收了，这蛮好。昨天晚上陈从海主动找我了，他跟我讲，如果到年底之前深圳公司还没有改观，他可能就要换人了。丁子道，他话锋忽然一转道，要不陈斌，我邀请你来上高干深圳公司的总监。我直接懵逼了。丁子邀请我去上高干深圳公司总监，他不知道我昨天大闹了他们的深圳公司吗？估计此时此刻上高深圳公司从上到下，从总监到前台，每个人都想吃我陈斌的肉吧。我去给他们干总监，会不会出现立马离职一般的盛况？我把我的想法跟丁子一说，丁子笑道，有那种可能啊，但是一方面我相信你的能力，另一方面我觉得铁打的营盘流水的兵，就目前的深圳公司，走一些人无所谓，只要选对了将，不怕带不出兵来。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我说丁总，你太给我脸上贴金了，我真没有那么大的本事，我现在当个经理都战战兢兢，如履薄冰，觉得肩膀上的压力太大，哪里有能力干总监？再说了，现在上高公司基本都是我们博越过去的人，我进入博越1年的时间的都没有，资历那么浅，怎么可能服众？我话说得很客气，其实拒绝的意思非常坚决，我不可能会去上高，这是十分笃定的事情。原因也很简单，从个人利益角度，我现在在博越能够得到自己最大的利益，这是根本。另外从个人感情角度，上高的这些人跟我之前没有任何交集，在上高我只有仇人，没有一个朋友。而现在的博越公司，我和老马是师徒关系，我和高燕关系也相当不错，巴布的这些新老兄弟，我们都是革命的友谊，我怎么可能舍弃博越去上高呢？丁子可能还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跟我谈薪资，用钱来砸我，但是他没有那么做，因为那是考验我的人性，也是对我的羞辱。总体来说，这顿饭好像吃得宾主尽欢，彼此还是挺高兴的。分歧并没有掩盖饭桌上交流的质量。我中途问丁子，丁总，您这么强的实力，为什么如此看重马从敬？马总是个人才，这一点我承认，但是深圳这么大的地方，要找马总这样人才应该也不难吧？丁子道，是吗？不容易找吧？我说怎么不容易呢？就不提外面了，单单我们博越公司内部有那么多牛人，沈总、王飞王总，甚至包括叶志辉叶总，这些人难道都不如马从敬？丁子就笑了，他问我这些人是什么性别，然后又问我这些人是什么背景，还有最后一个问题，这些人厉害跟我丁子有什么关系呢？3个问题我只能回答一个，但是我想性别真的那么重要？还有背景，马从敬是什么背景？丁子道，陈斌，你很被马从敬看中，说明你真的有东西，但是可能你并没有完全看透马从敬。我这么跟你讲吧，你可能觉得马从敬和你一样也是草根出身，是不是？我盯着丁子，难道不是？丁子大笑，是，放在30多年前，我们国家人人都是草根，但是我和马从敬是一个父亲，你知道吗？丁子一句话直接给我整懵了，我尼玛，马从敬的老爸是纵横集团的老板，我的天，他都有那么牛一个老爸了，
还出来干团队。我听一位牛逼的销售说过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个有钱人会干销售，因为这根本就不是人干的活。马从敬是这样的异类，牵扯到家庭的问题，有些话我就不好再问了。毕竟我和丁兹的交情并不算深，我确信一点，丁兹的家庭关系应该比较复杂。所谓的豪门财阀内部的纠葛，好像从来就不会太简单。